该休息了，早呢。我们都是夜猫子，现在谁还6点多就休息啊？你说出去被人笑的。我这段时间都没上班啊，这么开心吗？不上班干嘛？旅游啊？养仓。你都不上班还不开心啊？我这天天都要做事情，你让我天天歇在家，我也愿意。没钱啊，哎，就是没钱。有没有带薪休假的？新加坡。有那个叫什么？过节的时候可能会。哎，你说他们那些老师是不是带薪休假了？啊？对。他们每年都暑假、寒假休那么久，1个月、2个月。年薪收搿搭高头。啊？对个。年薪搭奖金收搿。总归按月薪完，每个月都发的好不好？我那个时候，我们那个老师，我高中的时候，发他是除以几万，他还跟我们说的，他8000块钱1个月，第一次上班，8000多，那个时候就有8000多了，还发那个，还有社保呢。老师福利好，福利也没多好吧？估计现在都要1万多了。以前我高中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才12年吧，13年还12年了，不是10年应该是。哎，那个线岗给我。10年的时候，上课的时候他跟我们讲的，一个英语老师，他也是年轻，跟我们分享他第一次当老师的时候，第一天上班，第1个月发到多少钱，也跟我们讲的。开心的是吧？他说他就很简单就过了，就当成老师了，家里人去那个跟他一起来，就是人家介绍的嘛。